你知道每天有多少韩国航空公司飞来台湾吗？先按赞收藏。大麦跟你分享8家。1. 大韩航空，原先是韩国的国家航空公司，后来被韩进集团收购，成为世营航空公司，是天河联盟的创始成员，旗下有3星总裁的787专机。2. 韩亚航空，全称是首尔航空，是星空联盟的成员，因债务危机将与大韩航空合并。3. 德威航空，是一家廉价航空，前身是韩星航空，被俄教育集团收购后改名。4. 济州航空，是一家廉价航空，形象代言人都是当红韩星，全机队使用波音737，首飞国际线就到北韩平壤。5. 釜山航空，韩亚航空的子公司，是一家廉价航空，全机队使用空巴 A321。6. 真航空，大韩航空的子公司，是一家廉价航空，全机队使用波音737跟777。7. 易思达航空，是一家廉价航空，疫情及波音737停飞导致破产，出售给私募公司才得以复航，全机队使用波音737。8. 可一航空，是一家廉价航空，疫情后开始营运，英文名字倒过来是 Korea， 全机队使用 A320。你搭哪家航空公司去韩国呢？下支影片跟你聊飞机的大小，关注大麦聊飞机 My Aviation， 记得留言、按赞、收藏、分享。大麦跟你聊飞机。